诗篇第116篇。我疼上主，因为伊听我的声，听我的恳求，伊按耳孔听我，所以我一世人要求救伊。死亡的锁捆绑我，阴府的痛苦牵调我。我有拄着患难忧苦，我求叫上主的名讲：上主啊，求你救我的性命。上主有恩惠，有公义，阮的上帝有慈悲。上主保护单纯的人，我凄惨落魄的时，伊有救我。我的心神啊，着恢复安宁，因为上主一直有在恩待你。因为你救我的性命脱离死亡，互我的目睭无搁流目屎，救我的脚无搁绊倒。我要伫上主的面前，继续伫活人的地生活。我虽然讲我受极大的困苦，我犹原信靠上主。我捌着急讲，人拢虚假，袂可得。上主赐我一切的恩惠，我着安怎报答伊？我要捧起救恩的杯，求叫上主的名。我要伫伊所有子民的面前，对上主写我的愿。上主看伊成的子民的死，极其毋甘。上主啊，我实在是你的奴仆，是你的奴仆，你女婢的囝。你已经透开捆绑我的锁，我要对你献感谢的祭，要求叫上主的名，伫伊所有子民的面前，伫上主殿的院内，伫耶路撒冷，我要对上主写我的愿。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。